新加坡玉郎东站和波纳维斯达站之间的东西线列车服务中断，持续至今超过38小时。交通部长徐方达代表当局向乘客表达最真挚的歉意。新加坡交通部长徐方达今天9月26日在社交媒体 Facebook 发文表示，工作人员正在竭尽全力，尽快恢复列车服务。除了延续现有的接驳巴士和短程列车服务，部长说，当局也将设法缓解和减轻乘客所受到的影响。今晚，新加坡陆路交通管理局和 SMRT 表示，为优先全面恢复受影响的地铁列车服务，将不会实行原本所考虑的单轨短程列车服务计划，而是会优先抢修轨道，放眼在下周一9月30日让地铁服务全面恢复。路交局和 SMRT 早前提到，正探讨在玉郎东和波纳维斯达站之间提供短程列车服务，以减低因地铁停摆所造成的影响。不过，根据今晚26日发布的联合文告，决定不采纳这个方案。我们后来确定这是可以做到的，但这意味着平行受损轨道的维修速度会拖慢，因为在短程列车服务运行时无法进行维修。路交局和 SMRT 指出，目前更好的选择是优先进行抢修，并尽早恢复全面服务。SMRT 计划在9月30日全面恢复列车服务。当局也说，玉郎东和波纳维斯达站之间的列车服务明天27日仍无法恢复，免费接驳巴士服务将继续。